要安怎感动，甲有2000外人来开会？这课嘛真正真无简单。因为咱定定伫办活动吼，有当时啊讲是要靠人是足无简单。要有2000外人拢来，迄是真无简单诶代志。对啊，嘛捌去看人有诶迄个看影片啊，人有诶目祖线在钢筋创啥，有来台骹是坐甲是目睭睭诶。但是有当啊看到咱诶读书会，我感觉足心酸诶。顶摆伊又去到台中啊吼，啊因若有当时拄啊挂顶仔叫又去带读，又会后诶时阵，甲迄个林巧信讲师吼，我甲讲，有当时啊读书会有互我一种感觉，我感觉足毋甘，因为咱电源师啊吼是非常诶用心，咱也听领非常诶无闲，因遮尔啊用心，但是来诶人是有限。当然，我是真庆幸啊！我讲，我迄工我就甲因讲啊，我即世人感觉上应用诶代志，就是加入一贯道。所以我感谢咱老讲师，带我入来一贯道。但是我感觉我即世人上大诶福报啊吼，就是来读书会读册。所以我感谢咱陈讲师。啊，有当时啊，你看人安尼一号召2000外人来开会，啊，咱安尼台顶搁较安怎讲？去到台中安怎讲，也是无法度。这就是啊，行事不能如意啊。我们要反观自己，是我们自己的德性修得不够好，所以不能感动他人。嘛是爱搁努力，咱袂用甲责任撒掉。这是咱爱家检讨咱家己，看到自己的过欠。要安怎伫咧平凡当中，伊才有讲到，伊带着一群平凡人做出一段无平凡诶代志，咱要安怎伫即平凡诶世间中做出一寡无平凡诶代志？有当时啊，毋好看小小一个动作，像咱开始即个录影，其实我感觉伊即个录影都非常诶，做了非常好，非常好。虽然足侪组线，包括后啊走咧高雄听课哦，歹势伊都无咧录影。所以勉强后要甲因听迄讲诶物件，因甲寄一个 DVD 互你。后啊慢慢曾经去找医师甲讲伊讲，讲啊恁即项足先进，因为一般诶组线无人安尼，啊这就开始诶专长，这就是伊诶专长啊。人爱个能发挥他的专长，那就对。啊，譬如讲后啊，就袂晓，你叫后来舞台，我可能爱搁研究咧，可能爱研究咧足久。要安怎伫咧平凡内底做出无平凡来，这就是无平凡诶代志。毋好小看一个动作。譬如讲，咱定定听咧讲菜根谭，后啊，搁之前我甲大家分享过。菜根谭内底有一段伊讲：非龙心肝，非真味，真味只是淡；超凡卓异，非智人，智人只是常。是啊，非龙心肝，非真味。非农就是讲足香足好啉的迄个物件，拢毋是真正的气味啦。真正的气味，就是咱一罐白色无味的物件，这才是真正的气味。譬如讲，外口饮料好啉啦吼，听讲迄果糖啉袂吼，身躯是代谢袂出来的。啉一杯饮料等于12滴的方糖，莫怪即摆糖尿病济，好啉嘛吼，好就是歹，吼相对嘛吼。白食无味，就是对身体好。所以非农心肝，非真味，真味只是淡。有当咱的生活，咱要安怎去过迄种平淡无味的生活，迄才是真的。但是安怎话，人生多彩多姿，青春讲啥，不要留白。其实，当你不留白的时候，把你身上，在你的人生已经埋下一个祸因。人也无伫咧心性顶悬落功夫啦。福对伊来讲是财路。譬如讲后啊，我准讲啊出世就好个，我就某迄个王永庆的后生，也是郭台铭的后生，啊，阮兜就做好个，啊，我要出世要创啥？我敢着爱认真拍拼，我一定是享受社福做个。借问下，我种啥物因？这个福气对我来讲是财人的福气，是财人。
但是咱若法度伫咧心性顶悬落功夫的时阵，灾难就是福气。譬如讲，像说阮兜出事，阮就足善食，就真正足无钱，我毋甲辛苦，对无吼？因为所以我会比别人较想要上进，想要成功。即个灾难对我来讲就是福气。所以我今日的时阵，我今日生活小可有时阵改善，我袂失去我的本质，因为我知影艰苦。所以我比谁搁较珍惜，比谁搁较在意遮个物件，都毋是表面上的在意，是感觉讲咱今日会用行到今日算非常无简单，比任何人搁较珍惜。包括我个人，甲即仔拢食菜啊咧，嘛拢伫咧活动啊咧。我着爱真珍惜我家己哦，无人会讲啥，无菜工落山安尼，食菜啊，行活动对无？你甲看嘛，利落啦。我今日无简单，甲今日我爱我家己做也好。所以讲，这就是平凡。你也要讲，智人只是常，无咱来记一个，至圣先师应该算智人啊啦吼，因为至圣先师啊，对无？伊有法度讲出遮大个道理，但是至圣先师讲，伊属啥物人？伊不如老人。一个做禅做事的一个老人，是安怎？因为一物养万物，讲得有大无？因为伊甲讲尔无做啊，伊是咧做啊。老农是长啊吧，是一般后百姓啊吧。但是伊至圣先师自认伊不如他，所以你毋好看咱小可的起心动念做一个小可的代志，我讲，迄就是智人在做代志。但是咱看伊毫不起眼。咱就感觉迄无啥，其实迄就是有啥。当你感觉有啥的时，迄阁是无啥。譬如讲，咱想要起势，咱要做啥物大代志，毋着爱有迄个能力通好做，毋着爱有迄个机会通好做。咱陈讲师甲咱谢简老师定定咧讲，爱应时、应机、应运。时不对，机不对，运不对，如何能行？既然不能行，就等于无啊。安尼有敢有做，嘛是无做。所以有当时咧，咱只要加用一寡心，伫咱身躯边周遭细微隐约处去甲体会，你有发觉咱有足侪代志会做。所以咱菩萨讲，诸恶莫作嘛，众善奉行，不因善小而不为，不因恶小而为之嘛。这就是咧甲咱讲，就是咱爱用心去体会，咱身躯边踏踏地地。哪怕一个小小动作，一句话，其实迄嘛真严重，迄嘛爱抓住。这就是咱圣人留遮一个策略，所以才伫咧讲着不平凡中的平凡。要安怎做出不平凡，要做出平凡，不平凡的人要安怎做出无平凡的代志，就是伫迄个小所在。所以咱若听遐头拄仔有咧讲，心会起心动，也是搁回归倒来伫遮。所以讲有当时吼。莫妄自菲薄啦，其实咱会用做诶代志真济，伫咱周遭，譬如讲友好时代啦，甲咱诶厝内底经营也好，有机会会用尽一下责任。譬如讲后啊，就是道亲准讲有机会，爱用伫咧活动尽一组啊人，尽一个绵薄力啊，迄嘛是咱诶起心动念。有当时啊，啥物拢无做，等于啥物拢做；有当啊，啥物拢做，等于啥物拢无做，因为心不对。是迄个心的起源处对甲毋对，产生有做甲无做，毋是你做啥，是咱的起心动念。所以讲有当时啊，也是时时都用心啦。希望甲大家共同勉励吼。后啊就敢想到遮尔，就甲大家讲到遮，感谢。